大家好，今天我们继续来聊大笨狗，聊一下大笨狗的一些品性和特点。我上一期那个聊了之后，绝大多数的朋友们都是对我的观点表示认同，有几个别的是吧？他也不是说商榷怎么着的，就直接说我不懂。我承认很多方面我确实不懂，那么你说我不懂，我期望在你的作品里能找到弥补我不足的观点，但是他啥也没有，他上来就说我狗屁不懂，这就让我很纳闷了啊。好，继续说大笨狗的特点，我一直强调，这种就是咱们南北方的这种土狗是最适合中国人养的，他们为什么呢？这种狗的特点啊，很憨厚，就跟咱们朴实的中国人一样。非常善良，非常憨厚，是吧？憨厚不代表不聪明，他也很聪明，是吧？你比如说，以前有句话叫做是吧？新女婿第一次上门就看家里狗的反应，为什么家里狗的反应？因为你新女婿，是吧？跟闺女到了一定的程度之后，他肯定有肢体接触，是吧？搂搂抱抱之类的，他身上肯定沾染到这个闺女的气味，而这个狗过去闻。是吧？他就能闻到身上有自己家人的气味，他就能把他判定这是熟，最起码这是熟人，我不能咬，是吧？从而判定是这么，我个人看法是这么一个原因啊。你这包括他老是揣摩人的想法，很聪明，你也不用训也不用教，他能听懂你一些简单的语言之类的啊。他这个为什么说他憨厚又聪明呢？他这个聪明，他不是用在跟主人耍小聪明上。这就是我个人极度不喜欢边牧的一个很大的原因。边牧对外边怂啊，对自己人耍尽各种小聪明，这我不喜欢。但是笨狗相反，对家人憨厚，对家人忠诚，是吧？但是智商也是很在线的。当然，你按照有些国际上的智商那个测试方法，那行不通的。为什么？它因为是一直按照中国人的生活方式、作息习惯来培，自然而然选育、优胜劣汰出来的。这么一个犬种，你可以说它没有什么标准。比如说以前哪里有个好狗，是吧？大家都去配，那说它好肯定是有它的好，是吧？咱们中国人古代也好，尤其是古代是以一个村落一个村落，也就是类似于一个小部落的这么为主的一个聚集方式，是吧？而这个狗也是，它是以一个村儿的狗一个村儿的狗，是吧？成群结队。所以说是在以前，你外边进个贼来的什么的，它很难跑，是吧？它是这样一种形式。但是你要说它，你说说它的聪明吧。王哥说的，他以前搭机器时候的家里的大笨狗啊，他出去能抓到兔子，抓到兔子呢，他就带回家里去，因为知道大家都吃不饱啊，带回家里去给家里人吃。那你说这狗傻不傻啊？你给家里人吃，你只能吃这个作为狗，你能吃到什么？少许的内脏和皮，你只能吃这个。你在外边自己把那兔子吃了不好吗？啊，它不，它就带回来给家里人吃，就这样。所以有时候你看很多之前的时候，就有网友说啊，它是他家里的狗养大的，它是他家里的猫养大的。真的，在物质匮乏的那年代，这个狗也好，猫也好，确实为我们中国人做出了非常不可磨灭的贡献，但是今天反过头来，是吧？伴随了我们中华民族千千年的这个狗也好，猫也好，啊，好家伙，不能说是灭绝了吧，反正是部分地区存在一个种群灭绝。我以前最早的时候，我是养山东细犬的啊，对于这个问题我是深有体会的。那么我再说一下北方用犬跟南方用犬的用途。有些不太一样的地方，你南方是吧？你看，两广土鬣、广西土鬣、下邳也好，它很明显的一个作用就是猎犬，但北方不行。北方怎么说呢？北方就是你看啊，尤其是中原大地，全是这种，它对于猎犬的这个需求，它没南方的那么大，但是它需求也还是有，是吧？所以呢，笨狗就身兼很多责任，可以打猎、看家护院，这是必须的啊，这是作为在中国生存的狗，看家护院必须的。它还能打猎，它还能放羊，是吧？它还能看护，是吧？哎，它这个作用就是太全面了，这也导致了它到今天没落的一个原因。什么原因？样样都行，样样稀松。它不如说是咱们这些外国品种的单一方面的突出，
是吧？人家就是特长生，我就这个牛逼，是吧？我就这个牛逼，我保送清北，对吧？那咱这不行啊，咱这很均衡，但是总分又不太行，是吧？上个211都很费劲，哎，只能上个本科，它就造成了这样一个特点。但是呢，现在随着越来越多，随着咱们很多人的这个生活条件好了，他有点怀旧，是吧？都想找这种犬，找这种犬呢很费劲，包括我们当时找也很费劲。但是我们当时找就秉承着一个什么样的原则啊？我看中了这个狗的爹跟妈，是吧？这一窝小狗我都要，我弄回来之后，好的我留种，一般的我卖掉，再不好的我送人，是吧？就这样，我秉承着这样一个观点。那就说一窝狗，你说。那卖家说我留出一个来，不好意思，你留一个我就不要了。为什么？很极有可能最好的那个你留出来了，你留出来我弄一窝不好的我弄回来干嘛，是吧？所以说是你如果想繁殖，这是一个比较靠谱的方式，尤其是针对这些濒危的犬种，我认为这是一个非常靠谱的一个方式。我再说一点啊，中华民族的伟大复兴现在是不可阻挡的啊！现在大家都喜欢养养狗，养什么？不久的将来，老外们能养着一头中国犬为荣，这是不可逆的啊！不久的将来，我们能看到，我们这一代人就能看到，包括现在川灯啊、莱州红啊，是吧？很多外国人都在饲养，这就说明以后我们的南北的土狗也肯定会走向国际的舞台，包括 CQ、NJKC。是吧，都单独出来了那个本土犬种的俱乐部，单犬种俱乐部，莱州红、陕西都有了，古沙早就有了。好，这是今天视频的一个内容。